这可是我们两个人之前就说好的，你要公私分明啊。好，好一个公私分明啊。下一次赢的人一定是我。真的不高兴了，能赢了你是我的荣幸，而且今天这场比赛侥幸成分居多了。阿江，阿江，哎，我在这儿呢。在这儿啊。Hello， 把你的还给我们啊，不然跟你不客气。来。带上属于我们的冠军奖牌 Plan B。 1 2 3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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1 我头晕，放我下来，快快快！别再给我摔到地上去了。不能给你摔地上。老板准备了丰盛的庆功宴。走走。哎，等会儿，等会儿，那个，你跟他们先去。我跟吴爸说两句话。啊，别站太久啊，我们。小弟，滚！喂喂。他们要开庆功宴，我作为领队不去不太合适。我明白。那我去了。嗯。我赶紧去了。去吧，我走了，拜拜。你之前在芝加哥成绩这么好，为什么会想要回国？私人原因。我们这一次三个人回爱奇艺 Strange Name Amazing Shows。